亲爱的各位先生、女士们，大家早上好。我是卓俊龙，这是我的爸爸卓启宗。我们是来自 BCS 八哥的五级八都东部大牌271的卓尔兵团。今天我们要为大家呈现的节目是相声《我们的新加坡2030》。敬请观赏，谢谢。爸爸，你知道新加坡到了2030是什么样子的吗？你觉得是怎么样子的呢？到了2030年，我们的新加坡是一个高科技的时代，生活处处离不开高科技，是一个名副其实的智慧国。那你来说一说是怎样的高科技？人类的生存离不开衣食住行。首先我们来说说穿着。哦，衣服啊，等我长大了我要说起一款衣服是免洗型的。新加坡水质严缺乏，这款衣服用风吹吹就干啦，省水又环保，还有心理感应功能，它会随着你的心情改变颜色，走夜路时也会自然发光。吃的呢？新加坡90%的食物都是进口。疫情当前，我们更加感受到食物对人类的重要。未来啊，如果没有食物进口，我们就吃这个。这是什么？吃牙膏？这是含铅盐的标准。未来啊，早上起来吃一管。补充一天的能量，关键是百味齐全，可以选择您喜欢的搭配。一天就只吃一餐啊？减少垃圾嘛，说完了就咱们再来说说说。新加坡土地有限，四面环海，以后土地不够了，我们建成海底城堡。海底里也能住了？不仅海底，天空也可以了，在银海里。有点动画片的感觉。最后我们来说说未来的交通工具。2030年的交通工具全都是海陆空通用的。新加坡一年四季都是夏天，我们可以利用太阳能做燃料，全自动引擎，超级环保，只要你说出目的地，它就能智能驾驶带你去你要去的地方。叮，过去。哇，太厉害了嘛！真的好希望2030年早日到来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要努力学习，实现我的梦想，创造崭新的未来。谢谢大家。